有没有看到？他说仪表的部分一直闪烁，无法正常作动。淡水来的老朋友，他有跟我事先说明车子遇到几个状况，想要请我做维修。看一下这里，小灯的部分有一边不亮。哦，这边是机油的滤油网哦，它这边有漏油情形。为什么会漏油？因为里面有个欧环，久了这个东西橡胶会氧化，它就没有止漏的情形。那我们可能会帮它做一个更新，这个部分我会做一个电检。机车安全找 Hanson。